企图是错误的，但是从我们的定义来看，这不属于这是一本实用的书。除了实用手册与广义的道德论述之外，另外一种实用型的作品要提一下。任何一种演说，无论是政治演说或是道德规劝，都是想告诉你该做些什么，或是该对什么事有什么样的反应。任何人就任何一个题目写得十分实用的时候，都不只是想要给你一些建议，而且还想说服你跟随他的建议。因此，在每一种道德论述文字中，都包含了雄辩或是规劝的成分。这样的状况也出现在教导某类艺术的书本中，如本书便是。因此，除了想要教导你如何读得更好之外，我们试着也将一直尝试说服你做这样的努力。虽然实用的书都是滔滔雄辩又忠告勉励，但滔滔雄辩又忠固勉励的书却不见得都实用。政治演说与政治论文大有不同，而经济宣传文告与经济问题的分析也大有出入。像这边你们是自己的书嘛，你们自己看一下。共产主义宣言不要写这个，叫共产党宣言，是一篇滔滔雄辩，但马克思的《资本论》却远不止于此。有时你可以从书名中看出一本书是不是实用的。如果标题有哒哒哒哒哒的技巧，或是如何哒哒哒哒哒之类的字眼，你就可以马上归类。如果书名的领域是你知道是实用的，像是伦理或是政治、工程或是商业，还有一些经济、法律、医学的书，你都可以相当容易归类。书名有时能告诉你资讯还不止于此。洛克写了2本书名很相近的书，《论人类悟性》，有人翻《人类悟性论》，然后以及《论文明政府的起源、扩张与终点》这本书在台湾应该很难找。哪一本是理论的，哪一本就是实用的书呢？从书名我们可以推论说，第一本书是理论的书，因为任何分析讨论的书都是理论的书。那第2本书则是实用的书，因为政府的问题就是他们的实际问题，但运用我们所建议的解释阅读，一个人可以超越书名来做判断。洛克为论人类悟性写了一篇前言介绍，说明他企图探索的是人类知识的起源、真理与极限。另一本书的前言很相似，却有一个重要不同点。在第1本书中，洛克关心的是知识的确实性或是有效性，另外一本书所关心的却是政府的终点或目的。质疑某件事有效性是理论，而质疑任何事的目的却实用。在说明解释阅读的艺术时，我们提醒过了，在阅读完前言或是索引之后，不要停下，要看看书中的重点摘要部分。此外，也要看看这本书的开头与结尾以及主要内容。有时候，从书名或前言等还是无法分辨一本书的类型时，就很必要从一本书的主要内容来做观察。这时候，你得依赖在主体内文中所能发现的蛛丝马迹，只要注意内容的文字，同时将分类的基本条件放在心中，你不必读太多，就应该能区分出这是哪一类的书了。好，刚刚我论完了，换华盛。在哪里？在。一本实用书。一本会偏掉那样子。有种需要帮助。对。其实。一本实用的书。一本实用的书很快就会显露它的特质，因为它经常会出现应该和应当、好和坏、结果和意义之类的字眼。实用书所到的典型陈述是某件事应该做完或做到，这样做或制造某样东西是对的，这样做会比那样做的结果好，这样选择比那样好等等。相反的，理论型的作品常常说是、没有、应该或应当之类的字眼，那是表示某件事是真实的，这些就是事实，不会说怎样换一个样子更好，或是按照这个方法会让事情变得更好等等。等一下。结果跟意义。在谈论有关理论书籍的话题之前，让我们先提醒你，那些问题并不像你分辨该
该喝咖啡或牛奶那样简单，我们只不过提供一些线索，让你能够开始分辨。等你对理论与实用的书之区别懂得越多，你就越能运用这些线索。首先，你必须要学习去怀疑一切。在书籍分类上面怀疑性，我们强调经济学书基本上通常都是实用型的书，但仍然有些经济学书是纯理论。同样，虽然谈论理解力的书基本上通常是理论型的书，但仍然有些书，大部分都很恐怖，却要教你如何思想。像，算了，不要讲，不要乱讲，不要你也会发现很多作者分不清理论与实用的区别，就像一个小说家搞不清楚什么是虚构故事，什么是社会学。你也会发现一本书有一部分是这一类，另外一部分却是另外一类，像斯宾诺莎伦理学就是这样。然而，这些都在提醒你身为一个读者的优势。透过这个优势，你可以发现作者是如何要面对他所处理的问题。好，实用的特征当然像这样，理论的特征就是纯讲理这样子。他们似乎没有什么 keywords， 有吧？应该有，但是有吧？理论的特征是什么？something。所以，像哲学，你们有上哲学概论的话，你们大概就会知道说，像他们最喜欢说，哲学是探讨说，什么是什么的学问，有没有？所以哲学大部分都是理论的 ，something is something。但是其实也不尽然，因为像伦理学，它总是在跟你讲说应该要好坏啊，结果的意义什么的。所以哲学都是哲学的话就要看。像知识论或形上学的话，它就算是伦理学的一个范围里面。然后在伦理学的部分的话，我们会把它分成是在实用的范围里面这样子。OK， 然后接下来就是怀疑你的书名，这是你作为一个读者的优势。对，因为你是读者嘛，然后你可以刚讲你们有看过罗兰巴特？有看过罗兰巴特？罗兰巴特有一个名言叫作者已死。作者意思在讲什么？就是代表说，一个作者，他在，我直接讲他的概念啊。一个作者他写下那个文本之后，那文本跟作者，罗兰巴特这个讲法比较偏激，那个文本跟作者再也没什么关系了，而是剩下的任务就是说，那个文本是要怎么跟读者在做互动啊？这是罗兰巴特作者已死的概念。那你身为一个读者的话，你可以，借由这个概念去多怀疑一下书名，例如说刚刚有提到像斯宾诺莎这种东西。斯宾诺莎的伦理学是这样子，他的伦理学基本上是一个神学，但是他想用几何的方式去证明神的存在等等，这是斯宾诺莎的进路。所以他一开始的时候，他的伦理学虽然叫做伦理学，但是他其实一开始是那个神学这样子，所以他是理论，一半理论一半实用。OK， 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是进到最后一个阶段，把这个地方结束掉，我们就可以进到第7章。第7章比较短。那就是理论型作品分类。那理论型的作品分类，我看我直接用讲上面的好了。在这本书里面啊，作者他稍微分了几种。第一种是历史，历史的话，它基本上就是记事。什么样记事呢？例如说，刚刚有说吉孔的罗马帝国衰亡史。衰亡史这件事情的话，就代表说罗马帝国是怎么死、怎么挂掉这样子。关键在书名。书名的话，它就基本上你都可以从书名说看到这本书到底是不是属于历史。通常有一个史，像25史，有这个东西吗？有。24史，不知道。25是大陆说的。好，25史大陆的，好，反正或是清史、元史。清史是稿而已。清史是稿，好。那周燕平还是中国通这样子。像大卫休谟有写过一本是英国史。对，英国史它分了6册，对，大陆有出，那你就可以从里面有个史字嘛，所以它应该就是历史类的书籍了。OK， 接下来是科学类的书籍，科学类的书籍它有一些特征，它通常都是在介绍一些定律或是规则，像自然哲学的数学原理，这是牛顿写出来的，他想要解释的其实就是牛顿3大运动定律，还有定律。那
他们那个时候科学跟自然哲学并没有做一个很跟你讲，其实他们界限也还蛮模糊的。像那个亚里士多德的物理学这个东西，他那个时候认为说这个东西是自然科学的论述，可是我们现在看他的话，我们会认为说这是形上学的东西。再来就是哲学的话，它所检验是一般的真理。什么叫一般的真理？我们这个时候要拿跟科学来做一下比较。一个科学理论是怎么出现？通常是在实验室里面。那哲学论述是怎么出现的呢？通常是一个哲学家躺在摇椅上面这样晃出来的。所以哲学它不进实验室，它所关注的是一般的真理，也就是普遍的生活经验。那科学的话，因为是在实验室里面，它可以控制一大堆变因，所以它可以营造出一个特别的环境，使得那个经验是非常特殊的一个状况。例如说，我们绝对不会在生活之中去体验说，在高温高压的情况下，钻石是如何形成的，对不对？我们没办法生活中体验，对，这种东西是科学。OK， 但是科学也不会告诉你说，在摇椅上面摇，就跟你讲说，我跟你讲人类的功利主义啊，怎样的，它是怎么样搞出来的。OK， 就是这样子，这种东西在家里面坐在摇椅上摇出来就可以了。那这边我们就讲完了。